赛麟号由韩国现代维普造船厂于2017年建造，国际海事组织编号9789233，呼号9HA4424，船籍马耳他共和国，母港瓦莱塔，船长234.06米，宽35.33米，总吨位74273吨，载重27687吨，最大功率28600马力，最高航速20节。